恶加格斗，这是那个叫滑滑小子进化了的，进化了之后叫什么来着？我还是最好先连个网啊，头巾混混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沙奈朵就挺好，妖精四杯呀、啊，啊，沙奈朵，大家一起挑战吧，有没有人来帮个忙？来了 ，Seraph， 暴力龙，考虑换一只吗？哦。大家很有默契啊，不约而同的选择了沙奈朵，会不会出现四个沙奈朵的情况呢？来来来，换沙奈朵，换沙奈朵，大家配合一次四沙奈朵，哈那麦啊呢，四沙奈朵，啪，苍响啊，哎呀，勇士雄鹰，好，开战，那个人找了半天没找着他的沙奈朵，出现吧，哦。就是你呀、啊，头巾混混，只是一个滑头小子。哇，人家那是闪光的，马上就被比下去了。我只能在体型方面把面子争回来了，我要靠身材来压制对方。这下厉害了，隔壁的沙奈朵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魔法闪耀。你看他只能破一个盾，在破盾方面我也是领先的，我可以破两个，看你气势，耶！皮具恶霸打了谁呀？哦，打了那个身材不好的沙奈朵。勇士雄鹰不会掉线了吧？还是我掉线了？苍狼斩。好机会，伊玛达，有了。OK， 走吧，我们去打对战塔去吧。对战塔的话，我们来调整一下阵容啊。塞鱼龙是我非常想用的。塞鱼龙比较怕什么属性呢？比较怕草属性、电属性这些，所以给他配一个。哎，我们来雨天队怎么样？我有一只不错的大嘴鸥。他一出场就会变成下雨天，他的特性是降雨，然后再配合上塞鱼龙，大嘴鸥用个顺风，要么带个草，要么带个电，就你了，骆驼魔，我得赶紧去攒 BP 点呢、啊，有好多东西需要 BP 点来买啊。大嘴鸥，骆驼，塞鱼龙，来了，垂钓者马茨前来挑战，要巨翅飞鱼。对方也是水啊，雨天队碰雨天队啊，他不一定雨天啊，他要是三只水的话就得靠我的骆驼姆了。暴风打一个，哎呀，先套上了一只水流环，我懂，哎呀，打不动啊。空气斩，哎呦，他速度不慢，有可能比我的塞鱼龙还要快，还畏缩了。有空气斩，不要畏缩，不要畏缩，不要畏缩。暴风使出，哎呀，打不死。哎呀，忘了先用顺风了。哎呀，现在用顺风用不出来了，对方要秒我了。空气斩，哦，还活着。我计算的就是我还活着，所以我通过这一回合来用顺风。哎，我又畏缩了吗？哎呀妈呀，无限畏缩呀！老的，几句话，几句闪电，不会让我无限畏缩吧？来吧！我的洗衣机，来出招！哇，他用了热水啊，好，效果不佳，但是我灼伤了，还好我不怕灼伤啊。四倍，再见，古月鸟，好，就是一只被我四倍的闪电。
每个人都会空气斩。好、啊，还好没畏缩呀、啊。哦，他先吃上了个果子，扛一下，扛也没用了，五月鸟啊。最后一只哦，鳃鱼海兽，那我应该最后用我的鳃鱼龙跟他对决呀、啊。啊大，哟、哦，没打死啊，自然效果绝佳，使出了冰雹，继续放电，收下胜利。铁蚁，钢虫，钢甲虫，暴风是有效果，那我爆他一个吧，迎头一击。厉害，暴风，哇，帅气，怎么样？哦，逃脱按键呢？哎，还有大钢蛇，你大钢蛇上来是不是有点送？随之波动，你这大钢蛇上来，我感觉是送了。哎呦，还活着，雷电牙，哇，四倍，我送了，我送了。不过没关系，该到我的王牌出场了。赛欧，咬你！来，来怪力啊！怪力也克制不了我呀。虽然精神之牙效果绝佳，但是我只能用赛咬啊。哦，他速度快。啊，没有命中，哇，他用了爆裂拳，他速度快的话我就不是特别好了啊，但是也没有问题。其实爆裂拳当，虽然打很多，毕竟混乱是吧。哦，还好命中他了，好险啊。哎，不，铁乙就剩你了，塞咬啊，又迎头一击，敲死了，居然把我的塞鱼龙给敲死了，只剩下 Lotom。 收拾铁蚁是没有问题啊，放电，挺住，还在坚持呢，这只铁蚁，尽可能的多坚持一会儿啊！啊，还麻痹了，那你完了，你不用挺了，放电！哎呦，嘿，我这队还不错啊！一步来了，小朋友米杰。小栗鼠啊，栗鼠是一般属性是吧？一般加草还是纯一般？栗鼠暴风啊，这栗鼠很慢呢、啊。哇，挺能扛，泰山压顶，这只栗鼠很能扛。我天，这顺风顺风顺风，顺风一个。行动变快了啊！泰山压顶，我又再见了。来来来，飞欧，他这个先知之爪触发的概率也太高了吧？麻痹触发的概率也太高了吧？气死我了！对方那货运气爆棚啊！换人了，哎呀，风妖精，好，送了一只风妖精，漂亮，集中要害，我绝对运气爆棚啊！这个先知之爪触发两次，然后泰山压顶触发两次麻痹，神之运气啊！三幺，崇明
扛住吧。好，扛住了。但是我 C 友现在不是先出招，应该打不死他。嗯，风女王是吧？风女王的话，待会儿我洛图姆上来，照样教他做人。啊，白玉龙太悲惨，被那只栗鼠给弄的。洛图姆。放电，哎呀，没几句话啊，无所谓了，节约时间就不需要几句话了，耶、yeah ！对，他还有一只栗鼠呢，放电，又先知之爪，哎呀，还好活着，吓死我了，这个栗鼠是运气太好了。绝对欧皇啊，这个地主，这先知之爪变成必定先出招了。哟，这不是丹迪吗？哦，丹迪有喷火龙，我们雨天队就喜欢喷火龙。哦，还有双斧战龙呢，那我岂不是应该用我的鳃鱼龙跟你对一下？顺风迷人，哎呀，你们俩性别不一样吗？双斧战龙居然给我使了个迷人，顺风开启，对方用出了逆鳞啊，好，还活战大队哦，着迷了，还是使出了啊，双方用大招互怼啊，但是我的大招明显怼不过他。放弃大队友了，啊！突浪突浪突浪！我得上赛玉龙，我就逆起来吧！不跟你客气了，我应该几句话逆一个，反正都逆上了，几句话一个多好。忘了，喷火龙来了，这下我就不能用水了，很可惜啊。哎呦呦呦呦，他几句话了，几句防壁，逆鳞打不动他，我混乱了，洛托姆上来顶一下子，龙骑，糟了，洛托姆好像是上来送了一下子，糟糕，几句话能活着吗？水流和闪电都是效果绝佳，130、140，那我当然用140的啦，而且又是下雨天，他又用防壁，这想不开呀，他真是，哦，缩回去了，他几句话了之后一直在缩呀，不是一直在防啊，水流。龙波动我能扛住吗？扛住了，不愧是几句话呀，吃我一招洗衣机，丹迪太傻了，只能说来没有守住了，看你能扛成什么样，哇，直接秒了，下雨天果然不一样啊，再来一波，我们雨天队今天不败，好歹让我知道知道我是打不过哪个队，然后下次再来调整一下，是不是、啊、龙头地鼠速度很快，而且好像也是有坚持攻击这种招式，顺风脚钻，我的大嘴欧也太弱了，什么都扛不住啊，一言不合就被人秒，好，速度快，皮带又脚钻，
对方的龙头有点猛啊。哎呀，祸不单行。哎呦我天，吓死我了，地裂。我以为他一个地裂直接给我干掉了呢。啊，不对，他地裂应该对我无效啊，我漂浮啊。但是显示的好像是没有命中是吧？就看骆驼母了。水流，这只龙头地鼠的脚钻连我连秒我两个人，太恐怖了。迎头一击，哎呀差点过半，几句水流秒他不耶，秒他。哦，脚钻是一击必杀，然后他连续命中两下，然后他还想用地裂再命中一下，这是一只什么样打法的龙头啊，直接上大招啊。哦，哦没事，我有电，可能不是很怕他的电。秒，他有秒我的招，我也有秒他的招，是不是、啊、谁怕谁呀、啊，